情感妞妞奶妞奶妞，你个假粉丝，那是山东奶山羊小姐姐，插出去！奶羊小姐姐，你是怎么做到年年常年摘金的呢？有什么诀窍吗？对啊，这都是因为我的闺蜜。那时候我们在荷兰牧场，天总是很蓝，日子总过得太慢，我们一起奔跑。我们吃着嫩草，听着音乐，生活舒适才能产出优质的奶。那今年有信心继续摘金吗？今年双十一，我和小伙伴们都准备好了，给宝宝更好的营养。今年继续看羊的，双十一加倍课，邀你来摘金。起床，我先按什么的？你刚偷袭，你玩不起，你个小垃圾，你没有实力啊你！对呀，你都不敢跟他正面对抗，你敢偷袭？我偷袭怎么了？我今天就要做一道蜗牛大餐。你怎么可以质疑蜗牛？蜗牛这么可爱。大哥就是大哥，竟然会做法国菜。喂，小七，你看我采的蘑菇颜色比你的好看耶。南龙，那个蘑菇有毒的。南龙，你怎么这么傻？我中毒了，中的是好孤独。蜗牛，你的床好小啊，我硬床睡不着。你睡前要先上个厕所。奶酪，你尿床。哼，我尿床怎么了？我尿床怎么了？你小时候没尿过床门，你帮我洗洗晾干不就好了吗？哼，不理你了。奶酪，他为什么不给我吃？不，叽叽咕咕咕。八只八卦。你们才是臭八卦。小七，弯弯的月亮笑什么呀？这月亮会被割耳朵的。切，怎么可能，迷信。不过朝月亮拜三拜就没事了。奶龙不懂事，不要怪罪。月亮，月饼。小七，后羿射的是月亮还是月饼啊？月亮。嘿嘿，你等着被割耳朵吧。蘑菇奶龙，我找你很久了。千里传音，有点意思。求你收我为徒吧。哼，我师父可不是随便的人。我看你也没什么能耐。我这暴脾气，我的40米大刀已经按耐不住了。我服了。我们有缘再见。森林下了雪，你说那是宝丽龙？小七，你怎么被冻住了？我能有多骄傲，不堪一击，好不好？小九来啦！哇，小七该喝药了，快点融化！哇，再见！太好了，又可以开心的玩了！南半鞠躬，七拳王！小七，我给你看个秘密基地。哇！抱抱龙，你在这里干嘛呀？先走，这已经是我的地盘了。欺人太甚，关门，放开龙。哇哦！哈！我疼，我追，你插翅难飞。我才不像你们那么幼稚。好好玩啊。是的呢，我来了。虫呢？爸，地
喜剧使出美人计，芊芊快顶不住了。美人计，让我来。哇，这谁顶得住啊？把我锦囊拿来，给。现在拨给你们10000精兵，将军带领9999人打昏我。小七率领剩余1人，兵分3路，包抄敌军大营。绝绝子。